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库巴里萨，我是 Lisa， 今天又要来开箱时间了。但我要先说，今天的开箱一样不是业配，只是因为我们最近刚搬回台湾，所以又陆陆续续添购了一些新的家电。那我就想说，那刚好就来开箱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开的是这台2023年最新的 Nespresso 的机器。之前如果你看过我的影片的话呢，你可能看过我开 Pixie， 就是 Nespresso 另外一个系列的机器。那台机器呢，我真的是非常喜欢，因为它的外形很漂亮，而且它是瑞士产的。但是因为电压的关系，如果带回台湾的话，没办法直接用，所以后来我们就在想，本来是想买 Original 系列的最顶级的 Cretista， 因为它有可以打奶泡的选项。但后来刚好就在买之前出了这台最新的 Virtual Pop。那在上一部开箱影片的时候，可能我也讲过，就是我觉得 Original 系列呢最大的缺点就是它只能做 Espresso， 就是很小杯。那因为我们是习惯喝比较大杯的咖啡，想说那就买来试试看。其实早在2014年呢 ，Nespresso 就已经出了 Virtual 这个系列，它主打就是大杯咖啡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胶囊非常的大。但那时候在亚洲一开始上市的时候，我觉得太大台了。那这次的 Virtual Pop 呢，它变小了很多。所以今天我要做的是，除了开箱之外，我还会跟 Original， 我有一台最小的 Essenza， 会做一个比较。OK， 那我们就一起来开箱和今天的评比吧。OK， 打开后呢，就是这样一台机器，然后有它的说明书，还有会送你应该是12个胶囊吧。这里哦，是直接这样拆耶。啊，我还把它割开。好，这样哦，直接来开咯，要开咯。哇，现在它的包装啊，我觉得都越来越环保，大部分都是纸的，然后减少了很多塑胶的包装。撕开了，哇，很像去饭店会看到的这个包装哇，很美耶。然后就会有这样子12个不同的大小的胶囊。然后另外的话呢，还会给你一个 coffee menu， 就是所有胶囊选择的一个介绍。保固，在台湾买的话呢，应该是1年的保固吗？另外的话有个说明书，还有一些安全说明。这个设计和以前的 Original Line 有一点点不一样，最大的差别是，我觉得它变成比较圆的这种设计。那一样，它的设计呢，都是前面是置杯的地方，然后水箱在后面。旁边的话呢，这边有一个是放胶囊的地方，以前都是从前面拿出来嘛，这次比较不一样，是从旁边。那放胶囊的地方呢，也有点不一样，它是整个这个上盖可以打开的哦，这样打开。然后胶囊放这边盖起来的方式和 Original 有点不一样。那我觉得这一次的设计和 Original 也不一样，就它的颜色选择有很多。那我还是选了一个比较保守的黑白的搭配，就是这边它有蓝色啊、绿色、红色、橘色、黄色，还有黑白吧，我记得。那白色我觉得看起来很漂亮尤其是你看这个 Nespresso 的这个 logo 在这边很搭，然后它不完全是纯白，是有点那种珍珠白，带一点这种条纹的设计，所以我觉得很美。所以本来我是想要买它新的颜色，但是现场看到这个白色之后，我们就觉得就是它了，带回家。现在呢，在我身边呢，刚好有一台Original 系列最小的型号 Essenza Mini， 还有这个是 Virtual Pop， 也就是 Virtual 最小的型号。所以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这两种机型的差别和比较吧。
OK， 接着的话呢，就是胶囊的部分了。胶囊和冲泡方式在这个系列呢，可以说是大改款，跟原来 Original 超不一样的。可以看得到 Original 的这个胶囊呢，就是这样子小小一颗，然后呢 Virtual 的超大，前面的话呢也差。前面的话也差超多的哦，你看它的大小。主要的话呢，它萃取的杯量的选择上面会有很大的区别，因为像 Original 就是主要以浓缩咖啡为主，可是Virtual 就会有从小到大有更多不同的选择，从最小的胶囊冲出来的 Espresso 到美式咖啡，甚至分享杯的选项都有。所以这次是 Virtual 系列一个很大的改变。另外还有一个很特别的是，他们的冲泡方式很不一样。Original 主要是用压力，也就是传统的浓缩咖啡，可是 Virtual 的话是用旋转的方式把咖啡转出来的哦，一样会产生泡泡，可是它的产生的方式会比较像我们在冲那种即溶咖啡的时候，不是上面也会有很像油脂嘛？它是用咖啡粉跟热水快速的旋转做出来的那个泡沫。等一下我们会实际来试，应该会有点不一样。然后另外的话呢，还有一个很特别，就是你可以看到这里每一个胶囊上面呢，这里有这个很像条码的东西，这也是这一次 Virtual 很特别的一个设计，就是你放进去之后，它只有一个按键，它会根据这个胶囊本来预设的大小冲出相对应的水量，跟原来的 Original 很不一样的是 ，Original 我们是有按键可以选大小杯的，那 Virtual 就是靠读这个上面的条码来决定出的水量有多少。现在呢，这边就是我们刚刚做的2杯咖啡。我喝了之后呢，我觉得 Virtual 的味道真的浓郁很多，光颜色就看得出来淡非常多，然后喝起来也很像硬把浓缩咖啡冲水的感觉，所以真的是有差。那希望呢，你们看完之后呢，也会对2台机器的差别比较有感觉，知道怎么去选择了。那可能还是会有人会想问，我会选哪一种呢？其实是这样，就是以外观来说呢，我觉得 Virtual 的外观改版之后蛮可爱的，可是它的缺点就是还是稍微大了一点点。所以如果你是小家庭或是空间很小，你不希望你的家电太占空间的话，那 Original 这种时尚简约小巧的设计可能会是你比较好的选择。但是以咖啡的选择来说呢，像我们这种重度咖啡使用者，我们还是会觉得 Virtual 的话会有更多的选项，尤其是喜欢加奶啊，或是喜欢冲大杯一点的人来说， Virtual 就会提供你更多的选择。2个的冲泡方式也非常的不一样，就一个是用旋转的技术，一个是有这种传统意式咖啡浓郁的油脂，所以这个就是看个人的喜欢了。
那至于使用上面的来说呢，缺点呢就是胶囊的部分，是 Original 系列你可以去有更多的选项，而且它常常会出限量版啊。然后现在也有很多其他的咖啡品牌出了可以兼容的胶囊，所以你就可以拿这些胶囊来用在 Original 系列的咖啡机上面。可是因为 Virtual 这个是新的技术，你就只能买到 Nespresso 的胶囊来使用，就是自由度上面我觉得会稍微少了一点点，那这个也看个人咯。价格方面呢，其实在定价上 Original 这台最小的 Essenza Mini 呢是4500块，那 Virtual Pop 这个最新的是6900块，这是定价哦。但 Nespresso 常常会做活动，所以如果买下来的话，我觉得不会差到太多，就是可能1000块左右的差别。最后我觉得就是看你习惯喝咖啡的方式，然后根据你的空间的摆放来选择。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开箱还有比较的影片。那欢迎大家留言告诉我们你喜欢哪一种咖啡，或是你觉得使用下来，如果你已经买了，有没有什么不同的想法这样子？那也欢迎留言告诉我们你还想看什么样的开箱影片，比如说想看更多胶囊的啊，或是机器的，我们都尽量做到，好吗？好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这个是 Virtual， 然后你刚刚喝的是 Original， 你喜欢哪一个？Virtual。那我需要你帮我做一件事。一件事，哪一个事？我需要 George Clooney 那句经典的台词。Espresso. What else? 耶，下次见。